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。今天星星和大家分享的是一部科幻爽片《疯狂的麦克斯之狂暴之路》。故事发生在一个疯狂的末日世界，水资源缺乏和燃油战争让地球成为一片荒芜的土地。不死老乔是这片废土上的大 boss， 通过蛊惑人心的演讲，老乔手底下的战士对他充满了崇拜。不过这些战士很多都需要靠输血来维持战斗力，男主角麦克斯就被老乔的部下给捉了去，充当为战士输血的血瓶。依靠这些疯狂的战士，老乔垄断了废土中的水资源，可怜的民众因此而被他奴役。狂怒鸡是老乔手下得力的战将，他对老乔不满已久，趁着要外出执行任务的机会，他决定逃离老乔的控制。当车对岸计划开到半路的时候，狂怒鸡突然调转方向，驶向了老乔势力范围外的敌对区。老乔从望远镜中看到了狂怒鸡的背叛举动，顿觉不妙的他赶忙跑去他的金屋藏娇的牢中，发现那里早已人去楼空，一众小老婆都被狂怒鸡给带走了。怒不可遏的老乔带上战队亲自追了上去。纳斯也是老乔手底下的一名战士，但是由于过于虚弱，他遭到了手下的挑战。为了能够同老乔一起去捉拿叛军，纳斯决定带上自己的血瓶麦克斯。就这样，麦克斯也随着老乔的队伍驶向了茫茫大漠。行驶了没多久，狂怒鸡就遇上了敌军势力，老乔的部队这时也追了上来。三方势力在大漠上展开一场大战，老乔的部队非常疯狂，手底下的战士都是些悍不畏死的狂徒，很快敌方势力就被消灭了。眼看狂怒鸡就要被老乔给捉回去，沙尘暴就在这时席卷而来。借着沙尘暴的掩护，狂怒鸡暂时逃离了老乔的追捕，而麦克斯则被淹埋在沙尘暴之中。麦克斯醒来的时候，沙尘暴终于停了，但是他发现自己和纳斯被锁在一起，只好带着纳斯一起逃离。在不远处，他找到了狂怒鸡的车，狂怒鸡正和老乔的一众小老婆在沙漠中休整，其中一位还怀着老乔的孩子。天哪，这么多鲜花全被插在牛粪上了。麦克斯弄断铁链后抢了狂怒鸡的车，打算独自离开，无奈这辆车没有狂怒鸡的操控，根本走不远，麦克斯只得带上狂怒鸡和小老婆们一同上路。还没行驶多远，老乔就追了上来。在惊险的战斗中，怀孕的小老婆不慎跌下了车，纳斯也趁机混到了车上。一行人决定继续前往绿地，那里是狂怒鸡的出生地，他在很小的时候被老乔抢了过去，现在终于有机会重回故土。但是当众人到达绿地的时候，却发现那里早已变成了一片荒漠，原先的那些人也大多死去。狂怒鸡的希望完全破灭了，他决定和剩下的人去寻找新的绿地。但是麦克斯却提出了一个更疯狂的计划，他劝说狂怒鸡和他手下的人马杀一个回马枪，反攻回老乔的大本营，那里才是这片废土上仅剩的绿地。而且由老乔带走了大部队，大本营正处于空虚的状态，只要他们能成功杀回大本营，就能拿下他。一行人接受了麦克斯的提议，纳斯也受到了老乔小老婆的感召，加入到队伍中来。于是一行人又顺着原路杀了回去。很快他们就遇上了老乔，一群人又在荒漠中爆发了激烈的战斗，老乔的一个小老婆也给捉了回去。麦克斯大发神勇，先是抢走敌方的战车，接着又杀到敌方的车队上，在一群人的通力合作下，狂怒鸡找到了机会干掉了老乔。一群人继续往大本营进发，为了掩护他们离开，纳斯却在这场战斗中身亡了。被无情洗脑的坏小子终于完成了最后的救赎。在战斗中身负重伤的狂怒鸡奄奄一息，麦克斯靠输血给他续命。到达大本营后，麦克斯在民众面前抛出了老乔的尸体，老乔的残废儿子和孱弱的士兵不敢再阻止暴动的民众，他们拥护狂怒鸡成为要塞新的领袖，终于获得了解放，而麦克斯则离开要塞，再次踏上了旅程。这是一部充满了极致废土美学的科幻爽片，各种跌破眼球的造型和刺激到爆的动作镜头让人全程肾上腺素飙升。星星在这里无法为大家一一呈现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自己去找来看一看哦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快来点赞关注评论，让星星陪你一起拯救世界。